今天土豆妹回家了，去接土豆妹。前面是猴哥的车，猴哥这两天在家里，又在下雨。每次一到接人就下雨，上次接我二姐也在下雨。猴哥跑得老快了，猴哥。猴哥到家了。雨下大现在到了我们这边的高铁站了，土豆妹还有20分钟应该就到了。这边的高铁站还是蛮大气的。土豆妹应该到了，我藏起来。我看到土豆妹了，她居然没看到我，我跟在后面去。土豆妹啊，土豆妹，我老在哪儿？我在你后面。谁呀？躲起来！妈的，不把你给他躲起来了。你带啥好东西了？我接你还骂我？那你躲起来，我还没到。走走，我要接个他还挨骂了，哎。你能走几步脚吗？我都甘肃拎过来的油，好吧，10斤重哎。啥油啊？菜籽油啊？这不带，我这胳膊都疼。哎呀，辛苦了。哎，这亏大了，还骂了，哎。天天的。不好玩，一点都不好玩，没情调，这女人。来个拥抱。这女人没情调，哎。带土豆妹吃点东西。我一天没吃饱，我饿。还骂我？没有骂你，骂我。没有骂你。蛋蛋。哎。我都想不通，就你能想通。人家宝过来。炸酱面。嗯。好久没吃了。是吧？嗯。以前都碗大面少，现在是碗小面多。我看我这一碗还是被你吃了的。呵呵。嗯。你这一碗就吃了？吃完了。不吃啊？不给我吃。一碗不够，还要吃一碗。半碗。现在到家了。吃小小宝。吃玉米火腿肠。吃点味哦。还认识我？这边。你妈回来了，开心不？啊？握手。握手，哎，握个手。
哎，乖。这只，这只。那只，那只，那只，那只来，哎。